太阳下，教练示范如何正确刹车。刹车的时候，十根手肘都要用，尤其是食指，因为刚才食指没用，会夹到。全身包紧紧的学员，一个接一个接续练习。他们不是年轻骑士，里面最年长的还有64岁。他们来驾训班学骑车。在来上课之前，我非常的紧张，非常的害怕。因为我觉得我20年没有碰机车了，我已经忘记要怎么骑了。机车是代步工具，随着年岁增长，骑乘技术不能像年轻的时候，有很多以前没有注意的地方。速度快的时候，急刹跟会不会打滑轮胎这个问题，我没有想到。对，还有转弯的时候，我就是靠着我的手去转弯，我没有想到可以靠着就是像地心引力可以转弯这样子。随着台湾进入高龄社会，高龄驾驶的交通安全事故攀升。根据道安资讯网，全台65岁以上长者交通事故的死伤人数，从2011年的28292人，到2023年已上升到73031人，成长超过3倍。其中，2023年的高龄者机车骑士是主要的死伤族群，占所有高龄者交通事故死伤人数的70%以上。过去啦，我们长者他们可能没有接受过这类型的训练，所以我们主要还是以他的生活需求为主。我们带着他稍微认识自己的车辆，然后懂得去检查自己的车辆，就他可以避免到一种车祸，就是因为机械故障而造成的，例如说爆胎啊、刹车皮没了。长者他们反应可能没那么快的情况下，刹车这件事情，他们做出来可能做出来的食物的距离啊，会比一般的年轻小朋友在。比较长一点点。一旦长者发生交通事故，死亡率明显高于其他族群。台湾在2017年实施75岁以上长者汽机车驾驶换照政策，持有驾照者超过75岁，只需进行视力、变色力与听力等体格检查，及时间认知、进程记忆与判断力等认知测验。不用有额外再进行常考或道考测验。106年开始75岁换照以前，这么长的时间里面拿到那张驾照，它就是终身可使用，不需要再上课，不需要再，除非他有任何的重大违规。这么多年以来，其实他没有去更新他的骑乘知识、骑乘行为，也不知道现在的骑乘交通设计的观念、整个环境规划的观念已经在改变了。公路局统计，75岁以上高龄驾驶人整体换照率从2019年的68.6%逐年提升，到2024年2月底到达91.4%。若75岁以上的驾驶人没依规定换照，仍骑车或开车遭拦检举发，将依道交条例开罚1800到3600元，并禁止驾驶及扣缴驾照。台湾的高龄驾驶者其实占台湾的驾驶者的比例大概是13.6%，不过他们在整体的事故里面，他们的事故发生率大概占了台湾的接近40%，所以其实可以看到长者其实在骑乘的时候，他们的事故率相较于其他的年龄层来说是偏高的。那这个其实也不是台湾而已啦，就是其实世界各国大概都有这个状态。以日本为例，由于长辈认知功能下降，事故风险增加，许多民众考虑随着年龄的增长归还驾照，但都市和偏远地区交通便利性还是有所落差。像日本他们的服务员，其实他们都市乡村的差异化其实比我们台湾更严重。日本他们又是属于独居，就是说跟小孩是不同住的，那所以老人家更需要使用交通工具。他们现在的采取方式是，当你发现这个老年要进入在退化的过程中，其实他们不是去贸然的去取消他的驾照，而是透过不断的每3年讲习，让他去重新回顾他的驾驶技能、你该注意事项以及交通法规等等。那当然透过每3年的这样的认知功能确认的时候，同时间也可以让我们这些就是监理业者及早的确认他的那个认知退化的状态。高龄化社会如何避免长者成为交通事故重灾区？道安及银发族移动权都要兼顾。TVBS 新闻钟德荣、王浩宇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